三次直接我直接跟他说、啊、你可以、嗯、你可以不要再约我了。我的眼睛是那种What are you doing？ 我们的公司哦，自己 build up 了一个叫 CCS Cabin Crew News。嗨，这里就是我们的那个 Cabin Crew 的 newsroom 哈。我们看到 Mac Light 跟蓝高边的空姐昨天晚上发生了一个非比寻常的关系了。其实以前我有想过要当空姐的。其实我也是想过当空少的，我很认真。我干嘛不够高？我有173、175之间呢，就穿一穿鞋子，穿一穿那个皮鞋就176、177了。为什么最后没有？因为之后就觉得，当空少给我的感觉就好像是当一个在飞机上面的 waiter， 然后我就这样子得罪很多空少哎，所以我就觉得哎算了吧这样子。这种就是吃不了葡萄讲葡萄酸，我反而听说过的就是空少空姐的生活都很精彩的，因为可以到处飞啦，周游列国啦，甚至可以到处留情，而且不留痕迹哦。是不是真的呢？就要请我们今天两位嘉宾来跟我们好好的聊一聊了。我们有。前空少空姐，在空服业里面，你的生活精不精彩，就是看你的颜值而已。哦，自信满满哦。看来他就是没有颜值的那个。是已经坐在我们旁边。对，他自私了。我们还有 Mandy， 看起来很风光，可是其实很心酸。哦，超久。想要当空姐啊啦。欸，可是你们曾经当空姐空少的时候生活其实算精彩的吗？对我来讲我觉得是算还不错。可是当你还没有去当空姐之前，你对她的憧憬是什么？看起来比较高贵一点哦，可是其实做过后其实是还蛮幸运的。其实在我之前要加入这个行业的时候，哇，我梦寐以求，哇，人生应该是这样子，然后至少有啊可以吃一些花野菜啊，吃一些什么花摘花这样子，结果不能。为什么？因为真的是太容易被发现了。常常听说这个行业就是很乱啊，很多人到处留情啊，是真的吗？这个的确是有，可是也是看个人的。所谓的个人是他的个性还是他的颜值有关？如果他真的很漂亮很帅，不关那个颜值的问题，这是个人的问题。哦，这样子看得出啊，看妹我们就懂了。所以你在当空姐的时候，有没有常常就是会和空少搭上？之前是有了，可是现在就没有了。我们在那边就会待几天嘛，所以就会有那个比较空虚一点，然后我们就陪对方这样子。我知道有一些他们就真的是比较渴的那一种，就是什么东西都可以上完的，他们可以直接就是真的同一个航班他也可以吃完，就对他就是看他可以吃多少。就比如说我有一个就是我刚好我们就是在澳洲嘛，其实他们在喝当中就有在那边谈天，然后就讲这个有没有想要一起三 P 这样子，就这样子的东西，这样他们三个人就在那个宝坑那里外面，就是直接是裸着，然后在那边搞，还真的。然后他们以为就我们全部都醉了，可是其实不是。可是你们看到会装作没有看到，装作没有看到，然后就隔一天的时候就全部人知道的完了，然后可是就还是当时不知道这样子。那你曾经跟空少谈过恋爱吗？是没有谈过恋爱，可是就是哎呦、就很愉悦就对了，就反正开心过就对了。可是如果你们真的在那个国家就发生了一些关系，可是过后见面不会尴尬吗？对啊，尴尬的话是不会，就当真不认识，我不认识你喽，这样子好难哦。所以你当不成空姐，就你 imagine 他看过你所有，然后你当作不认识。那我问你，如果你当了空姐，我当不成，我太黑了。那 Mac 嘞？遇过最精彩的是我们去 Langkawi Night Shop， 我的房间是跟另一个房间是打通的， okay. 就是它一扇门可以开。然后我隔壁那个刚好是空姐，哇，好搞笑啊！真的，轻而易举。然后我就那时候我就有开 live 嘛 ，at the moment 开 live， 然后那个门突然间开了，我走过去那个门那边，我一转身看。他就是穿着一个浴袍哦，然后里面是没有穿的。你就知道里面没有穿的。他的是那种滑面的。Yes Yes。如果女生你是一个比较保守的女生，你是绑比较紧嘛？对。除了绑比较紧，你会该玩这样子。Yes。反而就怕只被看到这样啊。他可能就是这样子。请问你当下给他的第一个反应是？因为他先说话，哎、欸，你的房间是怎样的？哎、欸，你要不要来我的房间坐坐看这个沙发？然后呢，就说啊，你们呢要找一个聊天。OK， 好烂的借口啊！我就好奇后续，然后呢？后续，然后我就结果没有后续啊，因为他本人颜值没有太高，就是你看了可能起不来。
喂，早上起步太过分了。如果他看到这一集节目，你等着收，他就会把你给杀掉吧？他应该不知道我讲他吧？不是不是，我比较好奇的是，他邀你去他的房间，那你怎么拒绝？我就说我在开着 live， 等我做完那个 live 先，然后 at the moment 我就 lock 了那个门。你有单纯了一点，那大家相信吗？不是，人家都已经摆到面前来了。没有，可是那个时候真的是才刚进那个公司不到三个月四个月吧，所以你还对那个环境很陌生，不知道哦，这个是他们的通餐，就是大家都会这样吃这样子。哎，可是如果第二天你们又搭回同一个航班回去你们的那个目的地的话，那怎么办？他就是一脸臭脸给我，他就是按电话，然后拉 back 这样子。这一年里面你都没有尝试过？没有，因为我发誓我不会跟空姐谈恋爱。为什么？没有啊，因为我跟你说太恶心了。未必谈恋爱啊，可能就是发生关系。就发生关系也不能，因为你觉得因为像刚刚 Mandy 讲的东西哦，我们那边哦，美国有一个叫做 CNN 嘛，我们的公司哦自己 build up 了一个叫 CCN Cabin Crew News。我跟你讲，很快你在飞机上发生什么事情，地下你一 landing 就会给人家知道。你说到那个行业很恐怖，就是有人在地面上说，嘿，这里就是我们的那个 cabin crew 的 newsroom 哈，我们看到 Mac Light 跟蓝高边的空姐昨天晚上，因为被比宣传的关系哦。然后你一下飞机就麦，真的，然后镜头就这样子。所以真的都会传开来啊，这样你不会更尴尬吗？就是你跟之前的那个男生，然后所以就要比较小心，没有就看你完事之后有没有回你的房间，没有嘛？对，试完了就快快回去吧，因为我们是 sharing room， 我们不是一个人一个房间，这个就比较的危险，因为如果你一没有回房间 ，partner 就会知道说，哎，他今天怎么没有回来啊？很奇怪，然后他们就会去find out 在哪。如果在同一个行业，应该对他们来讲就是还蛮普遍的一件事，就是一个很 common sense 的事情、啊、哦。今晚我的 roommate 没有回来，就应该是找到他们一起吃了。The moment 我听过的故事是，他们去到那一边，然后是记得是韩国吧，然后他们就交换，我们两个空少睡一间房，你们俩，然后我就会跟你讲，哎，我看上他。哦，今晚你就过去了、啊、OK 吗？OK， 那我们就交换房间。啊，真的就这么轻易的、啊？对，就交换房间。刚好那个时候的 leading 是比较松的，刚好那个时候是各自精彩，所以那一个事情就发生了，交换房间。会不会第一晚是这样的搭配，然后第二晚又另外一种搭配 ？Maybe， who knows？ 那么多个国家，哪一国的菜对你来讲是最好吃的？我只要韩国菜，讲真的没有尝试，就暧昧而已啦。可是如果你们在航空，就是你在一个航班，会不会特别留意头等舱的客人？除非他是颜值是比较好一点的，这样子我们就会去关注他多一点，就给他多一点的不一样的 service 这样子。譬如说，不是说那一种 service 哦，突然间多了一杯东西送他喝，然后杯子底下就有对电话号码，对他明明就没有东西掉，可是你就是死都会跟他说啊，你东西掉了这样子哦，也不是你的东西哦，原来我本身啊是有跟过一个乘客。拿号码，如果空少遇到美的哦，我们有一个叫 CSA 的东西 Cabin Service Area， 然后就会找他名字，然后你 imagine 哦，你坐在那边，我一去到你位置 Hello Miss Catherine， 哇，那女孩子就这样，然后眼前真的 Yes， 然后我们就这样子，然后可是一抬头看到是你的脸，好了 OK， I don't need all of them， It's OK， I don't need blanket， It's OK， 没有，但是他的反应是好的，我一过去我就讲、oh. 啊 ，Miss Catherine， 然后我就撩他，我就讲啊，你知不知道你好像比卡丘？他就啊 ，Why？ 他讲为什么？然后我讲因为你电到我了。聊到 Mac 吗？没有，如果是 Mac 的话没有。那我就讲说你哪里来的勇气、啊？然后过后我就给他拿了那个微信啊。其实我们真的有机会的嘞，因为我们有吃东西，然后他聊话题会放 love 的，你知道吗？我也是会 kiss Catherine 啊，放一个 kiss。我常常 send message 给阿米露都。哎呀，难道我跟他有机会发展呢？所以你就变到其实是有暧昧的成分在里面。我觉得，可是为什么时候无法发展？因为我发现他的 Facebook， 我原来是有男朋友。算了，你的颜值就找新的吧。可是我是觉得在航空业里头，我们只是听很多不同的一些东西，但是如果真的在飞机上做了一些不该做的事情之后，会受到一些处分的吧？对，一定会。如果说飞机上有四个人 ，OK， 就突然间两个人不见掉，你觉得会跑去哪里？厕所。对。可是那厕所空间很窄哦。我跟你讲，当你很需要的时候，就是你很渴的时候，你在哪里都可以，真的是敲了我们两个人走出来。好尴尬哦！这个事件就整个航空人都懂了。
对，直接会被开除吗？他们是没有直接被开除，可是好像是其中一个就直接自己 resign 掉这样子。可是为什么要在厕所？不是要下飞机了吗？上班应该比较久吧，还有时间可以坐几轮这样子。他都可以坐几轮，是有多可怕？有一件事情哦，很好笑的。这个是我听 senior 说了，飞机如果停在那个airport， 我们每一次晚上是需要有 engineer 进去做一个安检，然后他就做了安检，他发现我们的 flight deck， 也就是飞机师的那个位置哈、哦，是有保险套，那保险套是有料的啊，所以那个空间真的是足够让他们玩事的。其实我个人觉得我进到去不大，真的不大，就我本身站上去我头要这样子、啊，因为你高啊。可是它宽阔吗？可能坐了下去，那坐去了那椅子就应该就还好啊。椅子的话还好，因为椅子可以退的嘛，对不对？它椅子可以退，可能就前面够一个人。哇，好有想象空间啊！大家好吗？可是你们会不会公开讨论的？昨天的表现怎样怎样？明明那个啊，那个麦啊，哎呦，不能了，打波嘞了。2 minutes 、欸。不过你讲的2 minutes 真的有哎、欸，我在 training 的时候、哦有一个很帅很帅的那个外国人的、okay. 飞机师，然后他那时啊、我的同事啊是有吃过他的。这个外国人很帅哦，但他很长。OK。可惜他是软的。哦、oh.。对，他很长，可惜软的，很像哎。欸好像在呀，你也很长哎、欸，脚吗？我脚很长，对，真的的，难忘的回忆了，就是这个男生，因为给不到他感觉。我终于知道为什么他发誓不要跟女生交往了，因为他怕他的缺点。对，被 CCN 报道。我是有遇过这样子，我真的是整个人就来三次直接我直接跟他说，你可以。你可以不要再约我了，真的是可以去检讨一下。在同一个 trip 吗？在同一个 trip。第一次我已经是算了，然后就对不起。他会跟你说对不起。对我讲对不起，你再给我多一下子。然后第二次又来，我的眼睛是那种，然后 What are you doing？ 然后他又跟我说对不起，然后他讲第三次来，我讲哇，我真的是不想了，又是这样子。会跟自己的同事讨论吗？就会讲，可是不会讲是谁这样子。就讲我昨晚遇到了谁。然后我就讲，我真的是觉得怎么会有这样子的情形发生这样。啊，你还要当空姐吗？我觉得你生活也会很精彩吧。不是，因为我怕遇到很软的。你是怕遇到 neckline 吗？好狠哦！太狠了。可是我觉得还是很看个人的啦，就不是每一个空姐或者每一个空少都是这样。就像 neckline， 他曾经进到那个航空，他就发誓他不要乱来。真的。对。好啦，今天非常感谢 Mac 还有 Mandy， 谢谢两位的分享。Yeah, thank you, 谢谢。谢谢我们的场地赞助 Party 喽。